就一开始并没有这个主题，并不是刻意要去做编织，因为我们也几年前在黔西南那个去做一些田野的考察别的东西时候，就偶然碰到了，就了解了布依族。当时看到那个现场啊，有很多编织，那个很震撼，包括去那些线条，那些棉线那种感觉都是有几百米长，就那种视觉感其实是开始被这个吸引的。如果深入了解这个编织是当地布依族的一个很强的一个传统的一个他们民族的一个生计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组成部分，就是然后那个一直就是了解了这些，但了解了几年其实都没有去做，没有做呢，因为有时候对编织的理解就是讲，就是只有了解，了解在心目中做什么，其实心中并没有感觉，因为也不想去一个名义就直接去复制嘛，所以呢，可能现在突然做了呢，它是另外一个契机，因为有一些东西可能找到了，通过一些技术的进步或者这几年，然后我们去了解它，并不是了解那个传统的文化，也不是了解那个编织的技艺，是从另外一个了解以后，突然发现这个跟过去现在的包括 3D 打印技术，对吧？可能跟那个编织过去那种传统，因为在某方面有个直觉，他们互相能沟通的，所以就开始了这一次那个编织的这个项目。其实从布料到3D 打印这个方式，其实是从一些意外开始的。一开始我们是简单的从一个颜色出发，但是颜色其实它只是这个编织的一部分，所以后面我们就把它跟纹织的图样结合在一起。摒弃掉那些颜色之后，你其实看到它的那些纹样都是不停的重复，然后又对称这样，然后我们就通过那个软件找到了一个最基础的图案，然后就通过不停的变化，就形成了这个大的图案。我们还有一些农田里面声音，还有那些老百姓在闲聊的声音，我们想通过那个声音跟这个图案那些颜色色块去组合，看能不能重新做出一些更新的图案，也是很在地化的图案。其实最终的成果是来源于编织，好像又离编织有点距离，有点远，是因为我们去完全是调研那个传统的，包括它编织的状态，对吧？它经纬线一个梭子的锁来锁去的这样的感觉。